嗯，秋天了，天气凉飕飕了。我们今天吃个羊杂，好好冒冒汗。嗯，这个麻辣羊杂，爱吃麻辣，那不挺好吗？小姨子呢？我也爱吃麻辣的，多放点那个土豆。开始切羊杂，这个是羊胃，这个是羊百叶，这个羊肚子，先切羊肚。这个是金钱肚，这个是脆肚，这个是毛肚。 这个羊杂里面可不能缺这个肚子呀，再切点这个羊百叶，再切点这个羊肺，再切点羊肥肠就可以了。羊肥肠切大块，吃着过瘾呐。好嘞，装盘。 好了，这可满满一盘啊！好了哥，嗯，羊杂切好了。嗯，锅热了放食用油。好嘞，油热了放葱姜蒜。火了火了，放点豆瓣酱。火了火了，放点辣椒干，多放点，再放点麻辣椒。火了火了，火了火了，火了出呛鼻子的香味儿。行了，羊杂放。嗯。 好了好了，三套一服。一滴滴倒水，嗯，好嘞好嘞好嘞，嗯，羊杂再换这个砂锅慢慢煮，嗯<是>，嗯，看，际上来那个。嗯，再放点大粒盐，先切菜，切好的土豆、红绿辣椒放。 我们的砂锅羊杂熟了，快上桌。嗯，我们的羊杂再撒上这个香菜，味道肯定倍了。嗯，来，来吧，小姨子。 嗯，感觉全上来了。嗯，这羊杂口味道真美滋了。嗯。嗯。 姐夫，这羊杂做的非常适合我的胃，那不挺好嘛，多吃点。嗯，你可以不这个酒花蛮多吃。嗯。嗯哥，这味道刚啥的味道？弟弟，你冒汗了，嗯、这汗冒的，快擦。 我做的这个羊杂、啊，我弟弟我的小姨是特别爱吃，这、就、不、是、挺好吗？